48岁女星杜诗梅因演出《麻辣鲜师》陆小曼一角，可爱又充满元气的形象深植人心。她和第二任老公庄植龙定居花莲，经营烧烤事业。前两年更扩大成无菜单庭园餐厅，则料疫情强震接连来袭，业绩直直落，状况相当惨淡。杜诗梅因而灵机一动，想起好友金刚的建议，转而卖起另一样东西，受到顾客欢迎。据三立娱乐报道，陆小曼过去曾有过一段婚姻，2008年和潜水教练蔡能任闪婚，但婚后一个在台北拍戏，一个在垦丁教潜水，远距离加上缺乏沟通，短短2年多就爆出婚变。当时杜诗梅透露和前夫分隔南北二地，一见面就吵架，蔡能任几次做事要揍人，在濒临家暴的压力下，他选择签字离婚。庆幸的是，他觅得了第二春，就是小他12岁的现任老公庄植龙。夫妻俩一开始在花莲东大门夜市经营烧烤摊，主打道地生猛海产，包括花莲脚虾、鬼头刀、紫海胆，都由老公亲自掌厨。杜诗梅则毫无明星架子，擦桌招呼客人都亲力亲为，也因此常被观光客认出。前年他们决定扩大营业，承租了港务局旧宿舍，并砸500万改装成无菜单庭园餐厅。没想到店才开不久就因疫情重创。杜诗梅表示，好不容易熬到疫情稍缓，观光客人潮回流，结果前阵子花莲强震吓跑不少客人，现在盼不到客人上门，但老公决定不裁员，他也想苦撑下去。好友金刚特别喜欢杜诗梅做的牛腱，他也会弄成真空包装，让他带出去方便吃。于是杜诗梅便以此为起点，决定将店的招牌菜牛腱料理做成真空包在网络贩卖。目前为止客人的回馈都蛮好的。总是以花莲媳妇自称，杜诗梅真的喜欢花莲慢步调的日子，这边的土真的会黏人，早上起床去遛狗、潜水、运动，生活自由又自在，未来想在这里买房，连我妈都被我说动，退休要来这生活。杜诗梅分享，过去在婚姻中她较为独立自主，什么事都揽在自己身上，但现在她学会依靠爱人，也向老公告白，谢谢你让我学会依赖，懂得依赖，也爱上依赖。